好，来看到112年花莲县药师工会会员联谊大会上个星期六举行，除了花莲的药师人员，还包括了全台湾各县市药师工会理事长都踊跃的来出席。那么当天正好行政院长陈建仁在花莲视察业务，问讯也特别前往来参加，向防疫辛劳的药师们表达敬意以及谢意。去年因为肺炎疫情停办，今年花莲县药师工会会员大会在上个星期六盛大举行。当天正好行政院长陈建仁在花莲视察业务闻讯，他也特别前往参加，并且和全国各县市的药师工会理事长们一起沟通目前台湾面临第四波大规模新冠肺炎疫情感染的防治意见。而在大会上，行政院长陈建仁也对辛苦防疫的药师们表达最高敬意。台湾在 COVID-19 的这三年时间，是全世界防疫表现很好，啊，是讲咱防疫表现怎样好呢？其实真简单，咱就是有足好的防疫人员，足好的医护人员。我头啊，把咱22万只的秘书长讲，咱若无咱的药师，40000几个药师，伫咱的社区内面为人民来服务。请问口罩要安怎分得出来？请问酒精要安怎分得出来？请问迄个快筛试剂要安怎分得出来？啊，若分袂出来的时阵，咱的防疫所有的努力拢假，所以讲很重要，就是大家可以团结一致，才让全世界看得到台湾防疫的成功。这个成功实际上药师扮演很重要的角色，我们是不是给自己一个热烈的掌声？花莲县药师工会理事长林义军感谢大家支持，不论是在疫情间或者是地震灾害期间，药师们都突破困难，尽全力为民众的健康来服务。让药师开始互相的合作，互相的分配帮忙。那个时候，不管晚上多晚，还有地点多远，还有天气多糟，有时候甚至下大雨、刮大风，大家真的都是非常的尽心尽力，然后将药品送到患者的手上，确保民众的用药安全。然后我们的成绩是全国送药到府第三名。这种精神真的是我们全体药师的骄傲，那大家是不是为自己鼓掌？会中表扬了多位优良药师，同时还安排精彩的乐团演奏，让药师们可以享受美好的晚餐时光。同时希望大家未来持续展现药师的专业能力，来保障民众的用药安全。记者惠欢市报道。